君不见，绝学不为天道人。不图梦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心即发心，发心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魂扑魂空起来，三毒水泡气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别口也毕业，欲将妄语讲众生，自招百邪定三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欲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处，各求空空无大千。